Hello，大家好。哇特辑，嗨，大家好，我是 John。今天我们要来探讨打哈欠。你有没有发现打哈欠这个动作是会传染的呢？但要了解这个之前，我们先要来说说人为什么会打哈欠呢？有人说打哈欠是因为缺氧，但照这种说法来说的话，那激烈运动的人跟爬高山的人不会一直在打哈欠吗？其实打哈欠跟脑部的温度有关哦。当我们感到精疲力尽的时候，其实我们的头脑的温度会上升，让我们没有办法好好的思考。这个时候，我们人会借由打哈欠，然后由吸入的空气来冷却脸部的血液，同时也会冷却头脑的温度，让我们比较能够提升注意力。那你知道为什么打哈欠会传染吗？其实这跟同理心有关哦。美国大学研究显示，有6到7成的人很容易会被打哈欠传染，然后同理心越强的人，其实越容易被传染。在家人之中最容易被传染，再来是朋友，再来是陌生人。越亲近的人越容易被传染。如果有人不会受打哈欠的影响的话，那可能是缺乏同理心喽。所以，其实大家可以趁你自己在打哈欠的时候来测试一下周围的人到底有没有同理心哦。是这样子吗？香港教育心理学顾问谢青梅表示，人在陌生的环境里面会没什么安全感。如果在没有安全感的情况下，不安的情绪就会更多，这个时候就会很容易想要顺从。其实除了打哈欠之外，其他的行为也很容易会传染哦，比如说清喉咙或者是抓痒之类的。那这样说的话，看到人家排队，自己也会去排队，可能也是因为同理心的关系，对不对？是这样说的吗？不是。好，那你知道不同的动物，它们打哈欠的原因其实也不一样哦。像说仓鼠跟猴子，它们打哈欠的时候会露出尖尖的牙齿，其实它们的用意是为了要吓唬别人。企鹅的话，它们打哈欠是为了要吸引异性，而蛇的话呢，则是因为它吃了东西以后，它会靠着打哈欠来伸展喉咙这边的一些气管，然后改善呼吸。那鱼会打哈欠呢，是因为水里面的氧气过低，或是因为温度过高。美国贝勒大学心理学家研究表示，越是冷酷无情的人，越不会跟着别人打哈欠。所以看到这边还没有打哈欠的人，接下来是哇特级冷知识。第一，人类打哈欠的时间平均是6秒。第二，胎儿在子宫内也会打哈欠哦。第三，奥巴尼大学研究发现，如果你把冰袋放在头上的话，比较不容易被传染打哈欠哦。第四，2018年最新研究发现，打哈欠的时候要张嘴巴。喜欢影片请订阅、分享、再按赞，跟着蛙特辑一起挖下去。